郑言，你倒是说话呀！不是那个，不是那个，这不可能！我亲自从小刘那儿拿来的，我直接上你们这儿来，中间我哪儿也没有去啊！这是个假的，玉石粉做的。你说我，郑言，你别吓唬我！哎呀，这真是假的？那能值多少钱？你能不值？大叔，你给小刘骗了。啊！不行！小刘，你个兔崽子，你敢骗我！你个兔崽子，你敢骗我啊！我找姓刘的。我就姓刘啊。你也姓刘？哎，你这人怎么说话的？我都姓30多年刘了。哎呀，我不是找你，我找住这屋那个大脑袋那个小刘，男的。你找他呀？我还找他呢。租了我这房子也不给我钱，把我这屋子弄得乱七八糟的，我还得给收拾。水电费还是我给垫的呢。哎，你们是不是替他送钱来的？完了，完了，我这回算是死定了。舅，你别着急呀。我能不着急吗？啊，35万没了，车行也没了，我非让你舅妈给整死不可。差不多了。你别拦着啊！再来一瓶，再来一瓶，咱就不喝了，行吗？最后一瓶。行。老板，再来一瓶，二锅头。什么二锅头啊？不要二锅头，换瓶啤酒。来吧。来，马上。叔叔想他喝就让他喝吧。你看看，还是小黄通情达理。来，倒上。你就别火上浇油了，行不行？我这怎么是火上浇油呢？大叔，今天这事儿不都是怪咱俩吗？咱俩得负主要责任。这和你俩有什么关系？你说咱俩看货没打眼，看人却打了眼。咱们俩把那大头刘当成棒槌，咱俩才是最大的棒槌呢。咱俩要及时能把这事儿给识破了，大叔能上当吗？叔叔，今天这事儿赖我陪您喝杯酒。来，别，你姑娘不能喝白酒。没事儿。别，我来了。白舅，来，我陪你喝。其实我今儿啊，不是喝闷酒，我他妈今儿是高兴。为什么要说这个？这个破车行，我他妈了，早就不想干了，丢就丢了，有什么了不起？一点都不可惜。我跟你们说啊，这更干脆。不是有句话吗？自绝后路，破釜沉舟，对不对？然后咱们就勇往直前。干了！干什么干？你干什么干？怎么了？就您就死了这条心行不行？我都交了35万块钱的学费，我能死了心吗？我叔叔，咱哪儿跌倒哪儿爬起来，没什么可怕的，知道吗？你要是不死了这条心，那以后还得摔更大的跟头，交更多的学费。我怕啥？我怕啥？反正我是铁了心了。前面就是悬崖，我他妈也往下跳。哎，叔叔，悬崖不至于啊，顶多也就是明知山有虎，偏向虎山行。对，姑娘，你这话说的对。
你没事吧？哎，你别再添乱了，行不行啊？我拜托你搞搞清楚，我这是帮你呢，好吗？你帮我什么呀？你这是在帮道莽助纣为虐。你说这能劝得住吗？就大叔这脾气，啊，他明着不干，他偷着干，今天卖车行，明天卖房子。你别看大叔50多岁人了，有时候还跟小孩似的，还挺逆反的。我能天天跟着他吗？他听说您在这儿，很想亲自过来，但是又怕您误会，所以让我过来。他让我转告你，您当年送给他的东西，他都一直保存着，就连这些瓷片，他都没舍得扔。等您身体好些了，他就想办法把您接出去。终于出来了。您什么都不用说，心里有数就行。黄先生，张老，他说什么了吗？什么都没说，一句话都没说，一个字都没说。他现在什么都记不起来了，得给他时间慢慢的回忆。那什么时候再来？看情况吧。好吧，那咱们先回去吧。朱伯钦好像知道您会来，我听他的意思，像是一直在等您。朱伯钦是装给老张看的，我现在基本理清楚了。老张找到了他，让他做主坊，但是他不同意，然后老张就把他圈了进来。朱伯钦没有办法，就给了他2间主坊。其目的就是要向我发出一个信号，告诉我他还没有死。然后他要告诉老张，说有一批货在我的手上。他是想让我知道，他被老张圈了起来，让我救他出来。原来是这样，这个朱伯钦还真不傻。他是不傻。我知道，哎呀，包我身上了，
哎呀，咱们谁跟谁呀？你多大点事儿啊！好，哎，好，哎，小许，哎，老板娘，哎，这车是我朋友的。哎，许啊，我问你，你这活儿得多少钱？贵不贵？差不多要200吧。就200啊！一会儿来取车的时候甭收他钱了。哎呀，那哥们儿，算我人情。这个啊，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哎，那个老郑他人呢？老板他不在。不在，他不在，放着店里活他不干，他又跑哪儿去了？啊，是不是又跑到古玩店去了？我不知道。不，小许，你怎么回事？你今天怎么说话这么不利索呢？怎么回事啊？你出什么事儿了吗？你说话。老板娘，这个店呢，老板已经盘出去了。什么？盘出去了？这个店已经盘出去了。啊？怪了，这老巫婆还没回来。哎呦，这你干嘛呢？吓死我了！你怎么不开灯啊？干什么去了？嗨，我这不刚回来了吗？从店里。哎呦，还没做饭呢，我都快饿死了。哼，既然累，你就别干了呗。不干咱吃什么呀？这点累没事儿，我盯得住啊。编，臭不要脸！我让你编！你干嘛呢？我干嘛了？臭不要脸！我好意思问你不？你干嘛了？你臭不要脸！你干什么呀你？我是疯了，我不活了！你骗了！你发什么疯？你把车行给卖了，你还敢蒙我？老婆子，你知道这事儿啊？这还有什么好说的？是。别生气，千万别生气。我这不是还没来得及跟你说呢吗？车行都卖出去好几天了，你还好意思说没来得及？你蒙规矩吧你蒙规矩！不是老婆子，你听我慢慢说，你听我慢慢说。听你慢慢说，我就听你编。哎呀，编什么？实事求是。他是那个啊？是哪个？你说哪个？这车行卖了是不假啊，可是卖的有道理啊。有什么道理啊？他卖的值。你想，咱卖了35万，咱们净挣了5万块钱，你说这卖的值不值啊？钱呢？把钱给我拿回来呀！那把钱拿回来呀！钱我花了。什么？你买什么了？一下花35万啊！你什么了？你一下花35万啊！你听我跟我说，不是，冷静点，冷静点，别着急，老婆，我买了一件古玩，那不是一般的古玩，那可是稀世珍宝啊，能值大钱。东西在哪？给我看看，给我看看呐！你看了你也不懂，我给郑岩了。你听我说，我给郑岩了，让他拿到公司去上拍。郑岩亲口跟我说了，那个东西最少能值100万。你想啊，35万块钱，咱们换100万，这买卖值啊！你说的是真吗？你不信我，你去问郑岩去。那什么时候能换回来100万呢？这还得等几个月。等几个？好了，老婆子，别生气了啊！给我做饭去了，我都饿了。哎呀，走吧，老子。你这我脱鞋。哎，我给你穿上，败家。哎呀。郑岩，你在哪儿？快接电话！
你干嘛呢？哎，我打个电话。一天到晚一点正事儿都没有，过来帮忙。哎，好，来了来了。哎呀，来了。你打电话给我。你舅妈知道那件事儿了，你待会儿可别说漏了。你怎么说的呀？哎呀，来不及了，你看我眼色行事啊！啊，郑岩回来了。啊，饿了吧？哎，饭马上好啊。哎呀，郑岩，我跟你说，你舅啊把车行给卖了，以后你再修车就不那么方便了。没事儿，那个我就是到别的地儿修一样。郑岩，你就得多花几个钱了。哎，郑岩，我听你舅说他收了一件很值钱的古玩，要到你们公司去拍卖，这是不是真的？是有这么回事儿。值多少钱？值50万。怎么回事儿？你别着急，郑岩还没说完呢，你听他说。郑岩，是这样，他是值50万啊，但是就是拍卖能拍100万啊。你听听，那不会卖不出去吧？不会，那东西挺不错的，能卖个好价钱。啊，听你这么说，那我就放心了。我做饭去啊。饭马上好。哎，好，哎，我帮你，咱们吃什么鸡爪子是不是？郑岩，你找我？舅，你把那车行谈回来吧，正好我这儿有笔钱。行了，别提车行的事儿了。哎呦，今天我又骗了你舅妈一回，加上上回那个唐伯虎的画，我欠你舅妈快100多万了。哎呀，你说我再干车行，能捞回来吗？这什么也别说了，我告诉你啊，现在我只能是一条道走到黑了。哎，你要是心疼我，再借我几万当本钱，好不好？你还敢再收东西呢？哎呀，我不收，那100多万能捞回来吗？真是，哎呦！哎，对了，那个春培会完了以后，你舅妈要是再见不到钱，那我就得死一个，你知道吗？你说吧，是你死还是我死？是。哎，打我一段呗。啊？带我一段。我还有事儿，你先走吧。下班啦，人也得下班。我这有事儿，我加个班，材料得准备一下。好，加，祝你愉快。见。哎。拜拜。
那当然了，我这不都为你吗？你想啊，如果舅舅做这事儿，你就高枕无忧了。咱俩平时替他收点货，肯定比车行挣钱啊。确实是个好办法啊。名字我都想好了，就叫广通轩。不错。你们请。哎呀，欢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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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请。您好，里边请啊。哎呀，欢迎！您好，你们请。哎，您好，里边请。欢迎！哎呀，您如果要是喜欢，就招呼我一声，千万别客气，好吗？那您慢慢看，好，谢谢。哎，您请。哎，你好，哎呦，一家三口来，欢迎光临。哎呦，我们店今天生意太好，人太多，不好意思，来，您请这边。来，请这边，您看。整个这个柜子里面东西都是我们这里的精品，可以说是我们整个店的镇店之宝。您慢慢看。哎，欢迎！来，谢。黄先生，您好。哎呦，哎呀，舅，哎，这是黄立德先生，一江的父亲。哎呀，这是我舅舅郑万春。哎呀，黄先生你好。哎呀，久仰您的大名，这次可算见到真神了。您能来我这儿，真是小店蓬荜生辉啊！我经常听一江说起。哎呀，一江可是个好姑娘，热心肠。哎呦，真是有其父必有其女啊！一江太任性了，都是我疏于管教，您多担待。哎呀，黄先生说哪儿的话呀？一江是一个热心肠，从不任性，好得很呐。舅，还是请黄先生到屋里坐吧。哎，好，黄先生，请。黄先生，请。哎，怎样？如果有喜欢的就跟我说，千万别客气，好吗？随便招呼我一声就行。一江，哎，爸，哎，您慢慢看啊。爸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怎么不能来？哎呦，你来就对了，你不来就是麻烦一场。哎呀，请黄先生指导一下，多提宝贵意见。哎呀，大叔您别客气，他不是什么领导，他就是一普通人，别客气啊。黄先生，啊，不错。我既然来了，就买一件东西回去，也算帮你开个张。哎呀，黄先生开玩笑的，您这么大的腕儿，哪能看到我们这些小玩意儿啊？古玩不分贵贱，只要喜欢就好。长学问。那我就请这尊佛回去吧。好，我给你。我还有点事儿，我就不打扰了。哎，黄先生，吃了饭再走吧。不麻烦您了。好，那我送你。爸，再见。再见。走。哎，再见。哎呀，慢点，黄先生。郑先生，哎，您人请回吧，请留步。再见。黄先生，再见。回公司吗，黄先生？不，我约个朋友去看东西。哎，郑爷，咱这佛像成本是多少？200。200？哎呦，糟了！哎，一江，真是，一江，你爸肯定是打了眼了，看错了，给了这么多钱。哎，咱可不能让他吃亏，把钱还给他。哎呀，算了，我爸难得打一回眼，您就收下吧。哎，那不行，那我给送回去。就黄先生怎么会打眼呢？这钱就是人家送的礼金，买东西只是个由头。哦，这是行里的老规矩。哦，是这么回事啊。四眼啊，这黄小姐忙坏了哈。哎，那个丽英怎么没来呀？我叫他了，他不来，他不是讨厌古玩吗？哎，郑源，
你跟那个黄小姐是什么关系啊？同事关系啊。真的是同事关系吗？对呀，就是同事关系啊。我跟你说啊，咱可不能做那种脚踏两只船、对不起丽音的事啊。哎，舅妈，您累不累啊？不累啊，我一点不累。哎，我跟你说正事呢啊。我知道了，我明白了，我明白了。又来找我了？你这么忙还叫你出来，不好意思啊。没关系。哎，对了，郑岩的舅舅不是开了一个店吗？你怎么没去热闹一下啊？哦，我不想去，我讨厌古玩。再就是，还有什么？其实那个店是郑岩和黄一江合伙开的，郑叔叔只是帮他们看看门罢了。哦，是这样啊？你不知道吗？啊，嗨，他们的事情我现在都不太清楚。那自从黄一江到了公司以后吧，我跟郑岩的关系都有点疏远了。你看，以前出差都是我跟郑岩一块去，现在呢，就都变成了黄一江跟他去了。我找你出来就是想问问郑岩他到底是怎么想的。郑岩是怎么想的那是他的事儿，你得主动一点。怎么主动啊？你就跟他提出结婚呗。郑岩说要等春拍以后。春拍以后，他还得说等秋拍以后。工作根本就不是理由，那都是借口。也许郑岩他有他的难处吧。丽嫣，你这个人就是因为太软弱。郑岩对你的感情，我敢保证肯定没有变。他对黄一江，哎，其实根本谈不上有什么感情。那为什么两个人老在一起啊？你别忘记了啊，黄一江的爸爸可是我们这个圈的大腕儿。现在的人多实际啊，对不对？这一点你可不能忽视。反正我觉得郑岩应该也不能免俗吧。反正你要再这么忍下去，早晚得出事儿。听我的，跟他提出结婚，郑岩肯定答应你。你能确定吗？那当然了，绝对没问题。那能吃了吧？哎呀，黄兄，来，里面请，里面请。哎，坐。哎，上场。谢谢。喝茶。哎呀，来，黄兄，今天不容易把你请来，你得给我过目啊，看看这些个玉到底是叫什么。听你这么一说，我这把心就放肚子里了。为什么？你是不知道啊，我在进这套货之前，我就担心上当受骗，所以我特别用了高科技手段。我为了它专门进行了碳14的科学鉴定。首先，出土的地域没有问题，确实是西汉的玉呀。哎，来，走。你是不知道，如今这骗子太多，防不胜防啊！这捐家的话呢，也不可能全信。前些年我是没少听，可这钱也没少赔进去。所以后来我自己总结了一套经验：信谁不如信自己，信自己不如信仪器。所以我每逢进新货，都要对它进行科学鉴定，非常准，一测一个准。高科技这玩意儿还真不好说，有的时候管用，
有的时候未必管用。看来你们这些个专家对高科技鉴定还是不太感冒啊。瞧不上自有瞧不上的道理，是不是怕砸了你们的饭碗啊？啊？不过黄兄，你别误会，我不是针对你的意思。没关系。既然你这么瞧得上高科技，那我就拿这套语说说，啊，专家为什么瞧不上高科技？还有什么说法？有高科技和你黄兄双保险，难道还会出什么错吗？高科技也没有错，但是这套玉还是有些不对。怎么讲？难道它不是汉代的玉吗？是汉玉，这个没有问题。那我就更搞不懂了。那我告诉你吧，这叫老玉新工。这玉是老玉，但是东西是新做的。有一些大块的玉件啊，在出土的时候被损毁了，没有办法补救，于是呢就重新切割，做成了一些小的器物。这套东西就是这么来的。黄兄，你是怎么看出来的呀？首先是制式不对，这汉代的藏玉的制式有严格的规定，形状的大小不能随便乱来。再就是沁色的纹理不对，很不自然，很明显是被切割过的。再就是刀工不对，啊，这套玉是新工，有电钻和砂纸打磨过的痕迹。那依您说，这套玉还值多少钱？不管怎么说，它也是汉玉啊。顾老弟可能是刚玩古玩不久，啊，对一些基础的知识还不太清楚。这套玉只能算是工艺品，为什么呢？它是现代人做的，所以它就算不上古玩了。那价钱呢，也按工艺品来计算，您明白了？我明白了。高科技鉴定只能断代，可是他不懂什么叫老玉新工，不是？哎，我也不是瞧不上高科技，但是古玩的鉴定主要是以眼力为主，啊，技术手段为辅。黄兄，我这儿还有一件东西，你得赶快给我过瘾。他们正等着你的电话呢。
什么意思啊？古玩这行有些事儿不太好明说。黄兄，你我是朋友，我对你可是实心实意的。你要是跟我掖着藏着的话，那你就不够朋友了。其实我呀，一向最恨下套生吃的伎俩。我遇到多少次了，可是每次都把持不住自己，总是给人家拆局，不知道得罪了多少人。像你这么有良心的庄家少之又少，我就没见过几个。那我就明跟你说吧，这是一个局，货主和中间人是一伙的，他们先卖给了你一件，等你弄明白了，你肯定要去买他的另一件，到那时候就不是这个价钱了，他翻上10倍、20倍的价钱，你可能你都要买。你不买，你就吃不下饭，睡不着觉。他们利用的就是这种玩家的心理。黄兄，经你这一点拨，我算是彻底搞明白了。哎呀，大漏谁都想捡，可是捡大漏不是那么容易的。黄兄啊，您不能光会拆局啊，你还得帮我想几个招，怎么才能把那一件东西搞到，又不当这个冤大头？我实话跟你说，这件东西我要是搞不到，我是吃不下睡不香啊。顾老弟呀，这就是古玩收藏的魔障，你可要当心呐！改不了啊，我就这性格，你看见了吗？我这一生当中最大的乐趣就是收藏，我都着了魔了，回不了头。那我就教你一招，请讲。你别理他们，你就耗着他们，等他们熬不住的时候，肯定会来找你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头一件你已经给买来了，另外一件他是非卖给你不可，不然他们就赔得更多。等你掌握了主动权的时候，他们就被动了，到那个时候价钱就好谈了。黄先生，谢谢谢谢，我今天真算是遇见真佛了。叔叔，你看啊，像这种瓷器呢，就得跟瓷器放在一块儿；这些青铜器呢，就得跟青铜器放在一块儿。像这种青铜器，你懂吧？这个归类了，对不对？哎呀，好，太好了。大家都歇了吧？该吃饭了。我在万丰楼订了一个喜口，大家都去啊。你们去吧，我就不去了。郑爷，你怎么能不去呢？啊？我确实有点别的事儿。有什么事儿能比咱们今天开张重要啊？你说是不是？我真的约了人，把你那人叫着，大家一块凑个热闹，多好。算了，那人也不喜欢热闹。打听这个老狐狸干什么呀？我帮他看了几回东西，他说他要跟我合伙做点事儿。我觉得这个人不错，又很仗义，但是我对他又不太熟悉。我听说你们是同乡，有打过交道，所以我想了解一下这个人是不是能靠得住。张二根这个老混蛋，你可千万不要跟他打上连连。不是我在这屋里说的呀，他简直就不是人，什么坏事他都能干得出来，见谁坑谁。不瞒你说呀，前一阵子有一件事，他把我坑得差一点上了吊啊。是吗？他是这种人，我还真没看出来。黄
老兄，我要不说你们这些文化人啊，就知道谈诗论画的，头头是道。可经商这点事儿，你们根本就不懂。你知道这张二根吗？他是在商界里混不下去了，才往这古玩行里头扎。你说他哪懂什么古玩呢？完全就是为了骗钱吗？原来是这样啊！我还真没想到，多亏问你一句，要不然还有点。